他81岁，心态却特别年轻。我的心理年龄是30-40岁。他71岁，状态却格外良好。先天他就皮肤好，皮肤还透着亮的白净。当他们相遇，21厘米的身高差会不会成为相亲的阻碍？光脚丫子1.55米。1.55米。对，我还是有缺点的。21厘米的身高差，原来不晚。即将播出。缘分不分早晚，只为等你而来。这里是由专注种植牙的国健口腔医院冠名播出的《原来不晚》，我是主持人燕子。今天要给大家伙介绍的是王京东，王大哥。王大哥在退休之前呢，是长春市第26中学的校长。大哥今年81岁了，身体呢和精神状态都非常好。他自己说呀，现在呀，他实际年龄是80岁，但是身体年龄是60-70岁，心理年龄呢是30-40岁。为了保持住这样年轻的状态，大哥坚持每天打2小时的乒乓球，锻炼头脑和身体的反应能力。而且呀，阅读、书法、唱歌、扭秧歌，大哥是样样在行。他说，这么好的状态，这么好的日子，要是不找个伴儿一起有滋有味的度过晚年，那实在是对生命的一种浪费。乒乓球馆，王京东是哪位啊？哎，你好。是甜甜吗？对。王京东81岁，丧偶，有双宝，退休金6500元，住房面积82平米，居住地长春市。你俩是搭档呗，天天和一姐。当然啊，谁年龄大？差不多吧。你看啊，差我俩差将近10岁呢。差10岁呢？差10岁。啊，您多大岁数？我73。73。啊，已经八十一了。81，妈，太年轻了。是不是年轻？年轻。跟我比，我看来我都比他岁数大。对，别瞎说。啊，年轻。哎呀，81了，那您说应该？我们应该是管您叫大哥还是叫叔呢？那不叫大哥，应该叫爷爷。爷爷，咱们节目吧都叫大哥，为啥？显着这个，第一是显着您年轻，第二是咱俩交流起来没有代沟，是不是？身体特别棒，对我随便。不过那我是捡便宜的，不是。跟你们在一起，我觉得我年轻不少吧。王大哥今年81岁了，可是从他挺拔的腰板来看，一点都不像是耄耋的老人，反而特别有精气神。王大哥告诉红娘，他之所以看起来状态比较好，可能是跟他每天都要打2小时的乒乓球有关系。打乒乓球打多长时间了？30多年了吧。30多年了，一直坚持着打。对，一直坚持。这项活动来看吧，对我现在身体这么比较健康，或者长得也比较年轻一点，那关键问题与打球有关系啊。啊，有啥关系呢？哎，因为打球哪儿都动啊，是不是？不只是眼睛要盯这些东西，你头脑要琢磨这个球的速度、方向怎么出来的，是不是？哎，所以这另外呢，你胳膊腿儿如果要是说不灵活。那你这个球你跟不上趟啊。这乒乓球可是咱们国家的国球啊，虽然看起来只是围绕着一个小小的台子，但是却可以达到强身健体的功效。你看咱们王大哥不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吗？哎，哪儿都得动。对呀、哎、所以看看吧哈，哎，判断那个球也非常重要，基本动作就是这么打。哎，这样，整个压力来了。过了一把乒乓球比赛的瘾呢，王大哥提出要带红娘回家看看。这是我的小模特。小模特，你这个吗？哎，我骑它呀，轻型，那个春夏秋我都骑它。方便。不行了。不用等车呀。哎呀，还把你们都麻烦到家了。啊，没事，大哥，咱家这屋子收拾的真干净啊。还行吧，你看我就干净惯了。老伴儿，
没走以前比这还干净啊。现在吧，你反正是有点眉心拉长的。王大哥的老伴在2020年的时候因为心脏衰竭去世了。从前两个人的感情特别好，所以老伴去世后，王大哥有很长一段时间都沉浸在悲痛中走不出来。可是无论是怎么悲伤，逝去的人也都不会再回来了。我也要好好活呀，我也得在那个悲伤，是不是啊，孤独之中，我得走出来呀。如今的王大哥已经从丧偶的伤痛中走了出来，他开始更加的热爱生活，想把每一天都过得充实而有意义。原先呢，我的书都是满的，嗯嗯，后来搬了几次家吧，折腾吧哈，就处理了，剩下这些都是特别有喜爱的，你像孔子的、孟子的、韩非子的，是法家、道家的，这都有。王大哥毕业于东北师范大学中文系，他非常热爱文学，即使81岁的他眼睛都有一些花了，可是王大哥也还在坚持读书。除此之外，王大哥还特别爱写书法。因为我是中文系毕业的，我特别愿意喜好书法，而且不是抬高自己，我的书法还是挺过硬的。我们学校那校牌子换了几次都是我写的。王大哥大学毕业以后就进入到了长春市第26中学任教，从老师到校长，他在三尺讲台上默默奉献了几十个春秋，一生都在为教书育人而感到光荣。搞了一辈子教育工作。失休，可是对于王大哥来说，则是开启了另一番忙碌。因为他始终相信，一个人只有坚持奋进，才能永远年轻。我就有这么个信条。人一生有三个年龄，一个年龄是实际年龄。那我的实际年龄确实是81啊。另一个呢，就是身体年龄。我的身体年龄，我觉得我现在是60-70岁的这么个年龄。第三个年龄，我老说我自己，我现在是年轻人。心理年龄。哎，心理年龄。啊，你现在觉得你的这个心理年龄是多少？我的心理年龄是30-40岁。人的心态年轻，状态也就会跟着变年轻。所以王大哥始终保持着积极向上的态度，发展自己各种各样的兴趣爱好。我愿意扭大秧歌。扭两下了，展示展示啊，展示展示。这有点上扭和那啥就更好了。是不是啊？是。你看看，行家一出手就知有没有啊。王大哥这脚步轻盈，身段也灵活，秧歌扭的还真挺像那么回事儿。爱好比较广泛，我还爱好唱歌啊。嗯，您来两句呗。嗯那我喝点水，我嘴干了。行哈。大哥是不是好长时间都不说这么多话了？对，尤其这一二年吧，
一条大河波浪宽，风吹稻花香两岸，就唱一段了啊，是这个意思。唱的确实是挺好啊，真得向你学习啊，就是等希望说等有一天我们到你这个岁数的时候，也能把这个生活啊过得多姿多彩的，有滋有味的。王大哥这丰富多彩的老年生活虽然看起来让人很羡慕，可是这其中的孤独却只有他自己才懂。王大哥有一个儿子两个女儿，虽然都非常的孝顺和懂事，可他们也都有自己的家庭和事业，不能常常陪在王大哥身边。都说这满堂儿女不如半路夫妻呀，于是王大哥打算报名咱们节目，再重新找个老伴。一个是身体得健康，这是第一条。第二点，我觉得哈，女人嘛，是不是啊，得温柔。王大哥再寻伴侣，要求对方身体好，性格温柔。于是红娘就找到了同样家住在长春市的金玉莲金大姐。她为人温和，说起话来总是慢声细语的，非常容易相处。欢迎。哎，你好大姐。红娘甜甜啊。甜甜啊，快进，请进请进。金玉莲71岁，离异，有双宝，退休金4000元，住房面积50平米，现居住地长春市，和女儿同住。大姐，你这个多大的房子呀？这是100平。100平一个人住吗？我在姑娘家。啊，这是姑娘家呀。对啊。姑娘家有孩子吗？我看这个书架上好像都是这个孩子的书。啊，有个12岁小外孙，我在这屋。啊，看看，啊，就是唯一的一个阳面姑娘给我了。金大姐的老家在辽源市，因为两个女儿都在长春安了家，所以退休以后金大姐也就搬过来了。目前她和小女儿一家一起生活。是哪个单位的大姐？原来那些学校，辽源职业技术学院。那你现在这个辽源有房子吗？有学校分的。啊，多大房子？也就是50-60平吧。那你那边房子现在你也不在那边住房，咋办了？空着呢。那你咋没出租啥的呢？你空着不也浪费吗？辽源的房子特别便宜，出租一个月300块钱，我还不够他跟他操心的。金大姐曾经是辽源职业技术学院的一名会计，退休以后她一个月拿着将近4000块钱的退休金，现在是衣食无忧，每天就是想着法的让自己快乐。这是你的小梳妆台吧？简单的小梳妆台。对对。平时就是喜欢抹呀画呀啥的吗？这种就是眼眉画一点点，完了抹点那个保养皮肤的，先天他就皮肤好，不用不着。是，我就看这皮肤，你看，虽然说大姐今年70岁了，是不是？然后这皮肤还透着亮的白净呢。这个头发染过吧？应该是。染是肯定是染的。但是这个发量真多。对呀，啊，他那个发质粗，所以显得就多似的。金大姐虽然已经71岁了，可是她身体不错，心态也年轻。不仅如此，她平时还会为了保持身材刻意控制自己的饮食。这个为啥卧室里边放了一个体重秤啊？那我控制我的体重，我也不想让她太瘦，也不让她太胖。那你要把体重控制在一个什么样的范围？我在120到125。啊，那这个120到125是谁给出来的建议吗？我自己。啊，我自己品出来的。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有这个意识，说我得控制一下体重？我是5岁以后吧，我不想长那么胖。啊，为啥呀？一个是觉得胖是这个万病之根啊，再就是从美观上也不好。金大姐告诉红娘，她之所以这么在乎自己的体重，不仅仅是为了身体健康，更是为了保持身材，这样才能穿更漂亮的衣服。这都是什么衣服呀？这韩服，就跳舞的时候穿的，生活当中也能穿。啊，哎，这好漂亮呀！上面这个可以搭底下这个不同的，对，他们都可以相互混着搭，随便搭。金大姐是朝鲜族人。他告诉红娘，这朝鲜族的衣服啊，怎么穿都好看，特别打扮人。边说着，边让红娘也试试看。我俩换完了，大姐。
我就学会这个，但是我有点晕，我现在一看大姐都看不清了。金大姐从退休以后就开始学习朝鲜族舞蹈，第一是她觉得这类舞蹈优美典雅，特别适合她，第二是身为朝鲜族人民，她骨子里就喜欢这种民族风情。我还是喜欢自己本民族的东西嘛。怪不得你穿这身衣服啊，包括你梳这个头发呀，就很漂亮，还更衬你的气质。其实我还真不会说朝语，朝鲜字我也不认识。那你这个是从小在哪儿长大的呀？就在东北。从小在东北长大的金大姐性格温柔又坚韧，2008年因为和前夫感情不和，她果断选择了离婚，从破碎的感情中走了出来。从那以后，金大姐开始积极培养自己的兴趣爱好，想要把每一天都过得多姿多彩。大姐，那你平时除了这个跳舞之外还有啥别的兴趣爱好吗？原先打乒乓球了的，现在因为有那个紧张的舞蹈排练，天冷之后就没打。乒乓球打多长时间了？就是20多岁的时候开始打，参加工作之后打的。我还打过我们那个中等专业学校单打冠军呢。那你乒乓球一般都去哪儿打呀？这旁边就是体育场。金大姐告诉红娘，她爱打乒乓球，也爱跳舞，虽然每天都活得挺充实，可是看着别人成双入对，她也会羡慕。所以呀，她想趁着自己身体还好，状态还年轻，赶紧再找个伴儿，也享受一下二人世界。择偶要求就是事业单位、学校、医生了，你这一类的。为啥要找事业单位呀？那不是个铁饭碗吗？还有啥别的要求吗？还有身高，身高得1米74以上吧。1米74以上。你多高，大姐？我1米5。金大姐在找伴儿，希望对方身高在1米74以上。王大哥呢，身高1米76，又是事业单位退休的，全都符合金大姐的择偶要求，并且两个人还都爱好文艺，也都爱打乒乓球。于是红娘就给两个人介绍到了一起，不知道他们两个人会不会有成为夫妻的缘分呢？紧不紧张，大姐？不紧张。不紧张啊？你见人又不见老虎。大哥。哎，你好，你好，见过大姐。大哥大姐，你们两个互相做一个自我介绍啊。我姓王，叫王敬东啊，是中学教员啊，校长啊。大姐呢？那个我姓金，叫金玉莲，玉米的玉，莲花的莲。金玉莲。金玉莲。嗯啊，你好，摸摸手吧。大姐吧也是这个在学校工作的你猜大姐是在学校做从事什么样的工作？从事什么样的工作？书记。这个字面差不多是会计，是不是？会计好啊。对大哥第一印象咋样？挺好的，身高是我所想象的那个标准吧。演员和演员。演员还行。很有个女人呀。这是给我的第一印象。是不是？长得比较温和。和善。也挺慈祥。这应该符合我的要求。那么就是说美中不足呢，我跟你说的，我想找个大个的。两人刚一见面，金大姐对王大哥是特别的满意，可王大哥却觉得金大姐的身高有点矮。那么这会不会影响到两个人接下来的相亲呢？广告回来，相亲继续。先看看这个，正卧室，我是比较愿意干净的人。干净好啊，优点，优点，它这个卫生也合乎标准，合乎我的心理标准。这是我素常穿的衣服。这边的衣服你有没有发现都是这个运动款啊？因为大哥这个平时吧，对啊，就打球，打乒乓球大姐也是特别喜欢打乒乓球，是吗？啊，原来以后可以成为球友。对呀、不行，打得不好。挺喜欢打乒乓球的，这点其实你俩还挺合适的，是不是？是我们俩有共同爱好。他会打乒乓球。对呀。是不是我们俩可以玩一块儿去？对呀。
了解到两个人都比较爱打乒乓球，金大姐和王大哥算是打开了话匣子，彼此的话也都多了起来。我是师大中文系毕业的，东北师大。毕业以后就是一直从事中学教育工作。中文系毕业就打下了很多这个底子，比如说愿意看书啊，还有这个写书法呀。书法因为这个书法的作品吧都在社区呢，然后因为现在又有点疫情，所以这个咱们进不去，东西也拿不出来，就没法给你展示了啊。但是大哥这个朗诵特别好，是不是啊？我喝口水吧。行啊，必须得好好的这个准备准备啊。六盘山上高峰，红旗漫卷西风，今日长缨在手，何时复足苍龙。咋样？挺好。挺好吧。他挺投入的朗诵的挺好。除了朗诵的挺好，你有没有觉得就是他在这个过程中能看出来说他身体挺好的，因为他底气挺足的。对啊，说话整个身从底下往上使劲朗诵。对吧，咱们王大哥这段朗诵声情并茂，字字珠玑呀，算是彻底打动了金大姐。于是红娘又开始努力给金大姐制造表现的机会，想让她也在王大哥面前露一手。大姐现在也经常跳舞，跳这个民族舞朝鲜族的舞蹈，是不是？我是朝鲜族。那请金老师，请金老师跳一段舞呗，给跳一段我们欣赏欣赏。挺好。我问一句那个金老师姓金那个显族的人姓金的多比较多不知道您是汉族还是显族？我是朝鲜族，刚才我说了刚才显族呢，我没太听明白刚才我说了没太听准我是朝鲜族我是汉族我知道。不介意吗？不介意。因为我出生在汉族地区长在汉族地区，我那个朝语我还不会说。民族不同这块儿有没有啥想法？我没有，要是民族，要是我有想法，我就干脆都根本当时就跟你说了。他是显族，这个问题不大。金大姐这一段优美的舞蹈打动了王大哥的心，并且两个人也都没有介意民族不同的事儿。眼看着两个人感情逐渐升温，于是红娘决定单独问问两个人内心深处的想法。你给大哥打分的话能打多少分？100分吗？能打90分吧。你觉得如果大哥给你打分的话能打多少分？能打80分吧。为啥比你低10分呢？因为我身高不高，我有身高1.55米，他身高1.76米嘛，你觉得会差在什么？我要44名，我还是有缺点的。你给大姐打分的话，100分满，你能打多少分？80分。差在哪儿呢？就是差在个上。我那个我就实际身高，光脚丫子1.55米。1.55米。对，你们俩往前一站就还挺般配的，不是说还感觉差好多好多的那种，不是，你们俩往前一站挺般配的。我1.76米。你俩站起来看看，你俩差的多不多？这么的，你俩身后有镜子，你俩就是你俩自己看一眼。其实你看差的也不是觉得很多，这不也挺般配的吗？大姐的这个身高啊，在你看来可能稍稍的矮了一点，但是我觉得咱们这个岁数找对象没有十全十美的，说这个人就按照你的标准条条框框的框框进来，对不对？他可能多多少少会差一些，但是这方面他不影响大局，不是说你们俩三观不一致啊，这我肯定不给你们往一起介绍，对吧？你说的对。高一点矮一点呢，差个5厘米10厘米的，那都不是啥大问题了，对不对，大哥？关键是两个人能不能对互敬互爱，这个是很关键的。大哥刚才有没有那些话说的让你心里边挺不得劲儿的？
没有，那个都是实话嘛。啊，他说身高啥的，你没不开心呐？我没有，我首先都跟你说了嘛，我自己知道这一点，所以是我首先跟你说的这一点嘛。啊，因为大哥也是个很直白的人。啊，就是他不是那种就是滑说柳说的花花肠，对，咱们把就是把想法都摆到面上，这个东西不能不能不说，得说才好。方才我说话很直白，就是我说我要求这个个确实不太理想，他有没有啥想法我不知道啊。这个问题吧，我替你问了刚才，我说你有没有觉得不开心呢？因为大哥说话挺直的，完他说那没有，所以大姐这个还挺通情达理的，是不是？那还真挺好。两个人当面锣对面鼓的说清楚了身高的问题，王大哥的心结也算彻底打开了。于是他主动和红娘提出了他的另一个担忧，那就是他比金大姐大十岁，金大姐会不会有意见呢？那么金大姐会做出什么样的回复呢？广告回来，相亲继续。过年好，大哥！过年好，过年好！大年初二了，我们原来不管的红娘回娘家来了。你们不来，我哪来的姑娘呢？过节了，我带你看看冰灯，咱们热闹热闹。哎呀，我都快40年不来看冰灯了，你们不陪我，总不会上这回来。以后就年年我们都来陪你看冰灯，行不行？好不好？行，太好了！哎呀。一番关键的关键，我说一个，我81，你71，再强调一遍，咱俩有年龄差距，就是说，对这个问题你介意不介意？是这个，我来之前就知道，来之前他说的，是差十岁，他如果要是不嫌我岁数大的话，我认为还可以。年龄上你觉得还能接受吧，关键就是我挺注重素质的，那这个素质还挺好的啊。有的人你就年龄比你小，素质不行，那也不好。另外呢，我眼睛小，眼睛不大，但是还有点神，你反正小眼睛不讲究人吗？小眼睛讲究人啊。我觉得他能陪伴我走完这段路程，我可以和他处，而且呢处成的希望我觉得还挺大，处一处看，我同意咱俩处，交往可以。王大哥和金大姐两个人在各方面的想法都达成了一致，彼此也都挺欣赏对方，所以两个人决定好好相处一下。相亲的第二天，王大哥特意买了笔墨，说要送给节目组一幅春联表示感谢。过年了，我给你们写两幅联。大哥，这词儿是事先想好的呀？对。有缘人千里相会，有情人终成眷属，然后横批原来不晚，那就新年快乐，大哥也祝你新年快乐啊。好，谢谢。现在啊，王大哥和金大姐两个人相处得非常好。就在几天前呢，王大哥给红娘打来电话说，当初啊多亏听红娘的劝了，没有计较大姐身高的问题，选择了牵手，否则因为个头这事儿耽误了这么好的缘分，那实在是太可惜了。大哥说现在他也想明白了，高矮胖瘦都不重要，两个人是不是同心对意，那才最重要。那在这儿呢，我们也祝福大哥大姐，希望他们能够以喜欢的方式快快乐乐的度过晚年。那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原来不晚，咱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